我辈分确实大，不过你不用叫叔，叫哥就可以。大尾巴狼。哦，对了，我要去谈恋爱了，正好休赛，酒馆就不待了，帮我拿着，等我回国。 真帅呀！帮你喝点什么吧，我们去买。你们去吧，宝贝啊。行，那帮我们看一下行不行？行，去吧，走。你男人牛了，刷屏了。 怎么戴上帽子了？傻了？不是，你怎么来了？我送你去比赛，顺便去一趟球房，然后办一点手续。快坐下，快坐下，你别被人看见了。快点！干什么？我们这趟航班有好多同行都是去参加九球公开赛的。 你今天刚赢了比赛，正刷屏呢，那被人看见了多不好。快戴上，快点儿。对了，我妈今天跟我说，贺老给她打过好几个酗酒的电话，都是在说你呢。 我老师上次知道我们俩的关系，特别高兴。说等有时间了，一定带你去家里。去你老师家里？啊？对。去外面的话也不方便，年纪大了不好走动。不是，我不是想去外面，我就是……你知道，我从10岁开始练球。 就听身边的人提你老师，我就是没想到，有一天我真的能见到他。你是他嫡系徒弟的女朋友，见一面应该应分。你话虽然这么说，但你知道吗？我认识你之前啊。 一直觉得贺老的徒弟都是叔叔啊、伯伯那一辈的，就连最小的江阳也比我哥大6岁。没想到有你这么个漏网之鱼。我辈分确实大，不过你不用叫叔，叫哥就可以。大尾巴狼。